西施现在的口碑太差了，导致很多人对这英雄有偏见，只要队友有一点不顺心都能甩锅到西施头上。这把甚至能被个位数输出的边路甩锅，还好零失误带飞成功堵住了队友的嘴。这把真的太经典了，9%输出的边路对线打不过就是没人帮，结果被带飞之后就闭嘴了。感觉他局内很想抨击我的出装，只可惜我玩的不是纯法，让他没有借口。说实话，看完复盘都后悔没在局内直接骂他了。本来以为是对面辅助一级跟对抗路，所以他被压在塔下打，结果是他自己一级出去跟李信换血还不抢线，导致他被打残吃不到兵。第一波线没拿到线权，但是拉斯也看花木兰只剩1丝血了，所以不得不跟着貂蝉转上，防止对面越塔。说实话，即使做视频的时候我都想不明白，一个双手正常花木兰是怎么做到一级被李信差点打死，还一个兵都没吃到的。这边稍微控一下距离，别被貂蝉打状态，顺便试试能不能抢赤甲。但是快3级的李信过来，那就只能放掉赤甲回中抢下一波线了。回中的时候，拉斯也看到花木兰成功到2级了，所以这波来上路的目的就是拖住貂蝉，不然花木兰可能一个兵都吃不到。清线的时候，花木兰就一直在发需要支援，但是这波不要被他影响节奏。猴子蓝开速刷到下路去找机会，而我们开局因为去帮边路，所以没看到对面打野是哪边 buff 开的。这波就得靠我们家打野的位置，优先保证打野生存，才能稳住前期节奏。探出了对面蓝区视野，并且哪吒半天没漏，基本就能确定他在上路。当然我们家逆天边路的信号就没停过，不过哪吒也在上面，所以还是得来上路支援一下。走过来刚好看到哪吒，吸引一下火力把哪吒领走就行。与此同时，中路的猴子蹲到了对面的貂蝉，上路花木兰满血且兵线进塔的情况下，就直接回中路去帮打野。哪吒直接越塔，等他位移技能交完之后预判往塔下拉。比较可惜的是我们家打野被他的被动烫死了，不过还好我们赶过来也算及时止损。到目前为止阻止了貂蝉和哪吒的抓边，2分钟以来花木兰除了被李信打状态以外，没有受到任何其他的伤害。那我们来看看花木兰是怎么说的。野区也不看，上路也坐牢，上路被卡线了都不来帮。这时候我其实是挺疑惑的，哪吒死了哪有人进野区，所以局内也就没理他。后来看回放才知道，原来是他自己顶不住压力被打回家，导致李信没事干进蓝区偷了个小野。说实话，看完我都无语了，前期帮他缓解压力，给他创造1v1的对线机会，结果打不过就是没人帮，要是真没人帮，他可能都被越2次塔了。所以我一直告诉大家不要去跟别人谈游戏理解，这种人你不走到他脸上，他都不觉得你在帮他。那还是说回局内，这波提前拉视野看到对面辅助状态不好，花木兰和猴子都在中，我们在中路第一时间看能不能拉貂蝉打一波吊点，没找到机会，并且兵线马上交汇，就可以尝试去下路出节奏，把中线让给打野吃。让我觉得更逆天的是，中路兵线都已经走到脸上了，这打野和边路硬是直接不吃线转回了上路。不过还好我们在下路成功利用对面辅助不在的时间点，强行越塔击杀了狄仁杰，刚好4分钟的时间节点，再顺便推掉下路1塔。推完之后带着射手转中发育的同时找机会压中路1塔，虽然状态不是很好，但是看射手这个站位很危险，就只能保持安全距离的情况下稍微保护一下他。不过很可惜他还是被对面集火秒了，我们也只能拉一个哪吒及时止损。射手一死，其他人还被打残的情况下，正面完全溃败，面对对面4个人的推进只能放塔，还好打野上去换掉了王昭君，不然2塔可能也在劫难逃。逆风就要主动找机会了，猴子在处理下线，射手吃中，花木兰不死心还想守上，被貂蝉越塔强杀。这时候知道他必死的情况下，我们站蓝区视野，方便守约切完中线之后转上再吃一波线。刚好卡斯也蹲到了想蹲人的李信，虽然控制被他霸体躲掉了，没能成功击杀，但也算变相保护了射手，避免了队友掉点的可能性。貂蝉顺风比较膨胀，还想上来1打3，卡斯也预判他2技能落点，挂上梦魇效果的同时打出他的进化。与此同时，下路新线的打野终于找到了好的绕后位置，收掉了刚才残血逃跑的李信。这波注意看小地图，对面已经掉2人的情况下，双边还同时漏视野清线，王昭君也被守约照出视野。这时候我们就大胆往前挤，给射手创造推中塔的机会。王昭君还想给假视野回头蹲，不过很可惜被看到了，那就配合射手直接收下。哪吒在少人的情况下强行飞过来，也被一并拿下。貂蝉被拉1次之后也很急，跳上来送，那我们肯定要配合射手抓住机会，连续打掉对面2波吊点，局势瞬间逆转。加上本来就是后期阵容，守约装备起来之后，配合小明基本没人拦得住，而我们玩工具人顺风就可以把技能留着帮射手拆火，最终轻松翻盘拿下游戏胜利。